有时候我们自己越要把自己特殊化的时候，越引起别人的好奇，说你到底有什么软弱？你有什么是不可以讲？为什么你永远都没有代祷事项？为什么你永远都是感谢赞美主，主的恩典够我用？你在引起别人的怀疑，说有可能吗？真的是这样吗？你们家小孩怎么样？他们下来感谢主，从小就是蒙拣选，都是小撒母耳啊，从小都是，别人就怀疑，可能吗？我们越诚实，当然我不是说你们每次去的时候就要把老公骂，就把小孩的家里面所有隐私全部都拿出来讲，当然不是那个意思，而是说我们这群基督徒怎么成为一群成熟的人，知道如何彼此看待。如果我们今天2个教会在这里，我们在这里的弟兄姊妹，我们不是很成熟的弟兄姊妹，你怎么会希望神把得救的人天天加给我们？难道神为了惩罚他们，所以把他们放在我们中间吗？除非我们都是锐利好的，神就把得救的人加给他们，因为那些受伤的人会在这里得到医治，那些被某一些思想捆绑的人在这里会得到释放。我们不需要一直强调我们这里有所有的答案，我们不需要去为上帝做广告，上帝会做的。你不需要强调神可以医治所有的疾病，你怎么知道神会不会像对待雅各这样就允许他离开呢？你不需要为上帝做夸大的广告，因为该怎么做神会自己决定。我们只需要成熟的彼此对待，我们只需要真诚的彼此关心，我们只需要很勇敢的看待我们彼此身上都有所练。所以你可以问牧师很多问题，牧师可以说我也不知道怎么办，我们祷告神会带领我们怎么做，而不是永远希望你问一个问题都会得到答案。我们每一个人到最后是神给我们个别的答案，别人的答案也不见得能够成为你的答案，别人的方式也不见得对你就有效。我们只能够说我们会一起祷告，我们祷告让神做他要做的事，让神的灵自己来运行。所以底下我们就花一点时间，我想请你为教会，今天2个教会，我们一同起立，我们为我们的教会来祝福。我们求神让我们的教会是敞开的教会，我们是能够体谅人软弱的教会。有人有婚姻的难处，你可以说我真的懂，因为我们陪伴过很多这样的。有人有单亲的困难，你说我真的懂，因为我们教会有单亲的事工。有人说我的朋友是同性恋，你赶快把他带来我们教会。我们教会知道怎么帮助，怎么陪伴同性恋者。我们当中有人说，哎呀，他得了癌症，我们知道。有身体有病痛的，我们有支持的小组知道做这个。婚姻有困难的，孩子悖逆的，孩子沉溺在上网的，有各种各样的问题，我们都会说我们知道。为什么我们知道？不是因为我们嘴巴会讲，而是因为在教会不同的小组当中，我们都在陪伴不同受苦的人，因为我们自己也是受苦的人。所以求主赐福，我们要成为祷告的教会。你会成为祷告的教会，是因为你并没有很多自己可以夸口的秘方或者答案可以提供给世人做解药，而是我们祷告，祷告完以后，神要叫他铁链脱落，神要叫他活到主再来，神要叫他怎么样，就把主权交给神。但是我们就单单祷告，求主赐福我们的教会是与神同工的教会，是有神同在的教会。好，我们就一起同声开口，为我们的教会，为你的团契，为你的小组，啊，求主让我们真的看到我们应该要付的代价。我们一起同声来祷告。主，我们也带领我们，让我们今天早晨在这里，祝每一位弟兄姊妹，我们都可以看见肢体生活的重要。主，让每一个弟兄姊妹我们都看见，我们没有什么可夸的。主啊，主啊，我们唯有在你面前，主啊，你要与我们同在，我们所有的难处你都知道。主，让我们的小组是可以彼此陪伴，擦去人的眼泪。让我们的小组不是一个只会指导人的，而是我们的小组是人与人之间我们遇到的难处可以在这里分享，而是我们的小组我们可以在我们遇见的困难的当中，我们一起来经历。主，你自己在小组当中来祷告。主啊，你自己让我们在小组当中有很多的祷告的时间。主，让我们在小组的当中，我们可以彼此来体谅。天父，把我们自己都交在你的手中，因为你知道我们是嘴唇不洁的人，又住在嘴唇不洁的民当中。
我们生在一个怎么样的时代？我们活在怎么样的一个时代？我们自己知道。这是一个末后的时代，是一个是非对错颠倒的时代，这是一个不敢坚持的时代，这是一个很多的道德错乱的时代，这是一个媚俗的时代，这是一个性别混乱的时代，这是一个家庭破碎的时代。所以主，我们要问，我们能够做什么？主，不是我们能做什么，我们只能够彼此相爱，我们只能够彼此带到。所以求主赐福，让教会里面的团契小组，整个教会，我们就是一个实践爱的一个团体，我们就是一个大家学习彼此相爱的地方，学习彼此包容。我们都是这么软弱，我们都是这么有限，没有任何人是可夸的，因为我们所有的都是领受的。我们的财富，我们所夸耀的恩赐、才干、能力，我们的健康，我们工作的机会，我们的才干，我们所有的一切的一切，都是从你来的。不管我们是5000两、2000两、1000两，我们都必须做一个良善、忠心的人。所以求主教导每一个人，我们大家一起在这里来学习，你的灵必引导我们。让我们在祷告中合一，每一个团契、每一个小组在一起的时候，最重要的事情就是祷告。你说这个圣殿就是祷告的殿，所以让每一个人来到教会，我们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我们常常在一起祷告。在祷告中，你必赐下我们智慧去解决问题。在祷告中，你要做你要做的事情，照你的意思做你要做的事情。祷告奉主的名求，阿们。请坐。